嗨，大家好，我是金市长，今天将介绍隆胸手术后的注意事项。术后需要住院一天，第二天接受治疗后出院。手术当天尽量吃清淡的饮食，第二天开始可以吃正常饮食，但请不要吃刺激性的。手术后第二天会有引发痛症的可能性，还有只有一边的胸部有疼痛的症状是正常的反应，这些恢复后都会好转。手术前三天会有严重浮肿，可能会感到不便，浮肿随着时间会慢慢消退，这时可能会觉得胸围比预想的大，但消肿后就会恢复自然的胸围，可能会有胸部僵硬或者感觉迟钝的现象，还有出现喉咙痛或有痰的症状，这些症状也是随着时间自然会好转。突然发烧和疼痛越来越严重时，乳房严重变硬或出血时，严重浮肿时，请立即到医院就诊。处方药在规定的时间内要规律的服用，预防包膜染缩的药可以服用1到3个月左右，恢复的时间会存在个人差异。手术后一周就寝时，头部高于心脏，保持正眠姿势，请勿侧躺。使用医用粘合剂无需拆线时，去除塑身衣后可以洗澡，但用线缝合时需在7到10天内拆线，可以手术3到4天后洗澡。1个月后开始可以汗蒸桑拿。无论什么手术都要切开，所以手术后疤痕是不可避免的，但疤痕程度每个人都有很大的个人差异。恢复后大部分几乎看不见疤痕，一般6周到6个月之间是疤痕比较红，之后6个月到1年后疤痕慢慢会变淡。以腋下切开手术时，为了防止粘连，请从术后第10天开始将手臂360度旋展进行伸展运动，轻微的散步或对手术部位的肌肉无负担程度的伸展运动有助于调节浮肿和恢复伤口。2周后可提轻的东西，但不要提重的东西或做激烈的运动，酒会透发炎症，香烟会收缩血管，导致伤口愈合缓慢，请1个月内禁止饮酒吸烟。术后6个月期间可伴有吃痛、疼痛、麻酥酥等症状。无论手术多么成功，如果手术后疏于管理，也会发生问题或改变形状。术后管理与手术一样很重要，敬请协助。美丽安全的整形，金市长与您陪伴。